如果讓你大膽的想象真正的智能康養，你會想到什麼呢？首先，你可能需要極致的預防風險能力，最重要的當然是防跌倒了。老人坐起來就提醒，也就是離床之前就發出提醒。要做到跌倒前至預警，沒錯，提前就知道。還有離床時提醒，這是最適合活力老人的基本功能啦。另外，墜床風險也要及時提醒，以防失智老人等特殊群體有跌落風險。除了防跌倒外，還要實現一些異常的捕捉，比如中風潛在風險的長期捕捉。預防老人中風早發現，就可以及時就醫。對於重度失能老人，還應該實現對全身壓力的監測，幫助和提醒照顧者及時的、合理的協助老人翻身，避免壓瘡的風險。這些能力可以幫助老人實現風險的提前預防。最關鍵的是，這些都已是真實存在，而不是想象中的場景了。我們做到了真正的預防風險。不至於此，我們還需要最大程度的保護老人的身體健康。首先，對於每一天的健康情況、睡眠情況，做到最精細的記錄，並把智能算法應用到健康分析中，通過記錄和對比，提示細微的風險點，引導老人更健康的生活。對於長期臥床的失能老人，夜間定期翻身會直接影響老人的睡眠質量。我們通過算法判斷老人的入睡或清醒狀態，當老人清醒時再去幫老人翻身，這樣更人性化的平衡好長期臥床老人的翻身需求和睡眠質量。此外，為避免老人有緊急情況時無法及時與照顧者聯繫，我們設計了簡單直接的呼救措施。連續的拍打床墊即可觸發 SOS 緊急呼叫。這些看似簡單但人性化的設計，就是關愛長者最真摯的表達。即使家屬不在身邊，老人的健康情況都會通過匯總好的每日報告發送到家屬微信中。我們可以通過這種方式默默去關愛那些要強的、不想麻煩子女的老小孩。家人的關愛再也不麻煩。每一種看似簡單的能力背後，都有一套複雜縝密的系統。超級響應工作台就是那個強大的後盾，它能同時關注到每一個老人，又可以每一位老人定製專屬自己的護理計劃，就可以及時的提醒正在忙碌的照顧者，幫助照顧者方便快捷的記錄每一次護理工作，還新任護理者提供了詳細的護理指導。每一天、每一周，老人的健康日報可查看、可復盤，同時每一份護理報告也像一枚枚獎章，詳細的體現住優秀護理員的工作成果。這些都是構成一個超級響應工作台所需的核心要素。老人一個個需求背後都對應住一次次響應，這些都是我們所倡導的智慧康養2.0。每一個大家長式的管理角色，一定離不開一個全面而精細的數據工具，像一個靠譜的顧問，幫助管理者更精準有效的關注老人們的身體情況、睡眠情況，幫助新入住老人更好的適應新環境，一目了然的了解護理員的工作情況，同時兼顧家屬的滿意度。顧問式數據管理工具讓管理工作變得簡單可行。
最後，如果讓你大膽的想像真正的智慧康養，請立刻想起我們舉橋工業專注於柔性纖維傳感器的研發和製造。我們成立了舉橋關懷業務，並不斷倡導智慧康養2.0，希望把科技與康養結合，使康養業務做出真正的關愛價值。我們看到的不僅是和大的事業，更是我們身邊每一位真實的人。他們是我們的爺爺奶奶、外公外婆，是每一位正在變老但我們敬愛的人。